接下来，我们请登记第7号国安委员世坚质询。要议事主任喝热茶。委员要喝点水。那个，主席，我可不可以喝水？可以，那边是你的事。没有问题，请。慢慢来，不要紧。好，院长，我在最后这11秒钟，我要送给陈院长一份离别的礼物，一本圣经，吼，那外加4个字：珍重，再见。